今天把近几天采的阴橙剪一剪，准备做个蒸饭吃。西北人一般叫蒸不拉子。这阴橙对肝好，可以泡茶喝，也可以做蒸饭。腊月间采的阴橙十分难剪，我是忍耐不住性子，像这挑拣阴橙或清洗都交给老伴儿来做吧。人们常说过了腊八就是年，从腊八那天开始，一直到小年，这明后天又是除夕或春节，这多少天是天天有新红，顿顿有肉吃啊！今天就忙里偷闲，换换味道。人们常说，正月阴沉2月好。那么今年是个暖冬，腊月3、9、4、9天的阴橙已经长出了嫩苗。腊月间，大寒节气吃阴橙，那肯定是别有风味了。玉米面，白面1比1，拌匀，让这个阴橙叶均匀的都粘在这个叶子上，一定要搅匀，再放点调味品，椒盐。这就是西北的阴橙不拉子，一定要搅匀。小笼包饼子再蒸这个阴橙不拉子，装盘上笼蒸，我们不要笼布了，就这样，大火蒸15分钟。葱姜蒜浇汁，上气15分钟，还是不错的。我们比较泛滥，自己调汁，自己根据需求来拌。赶走。不错的。清香味儿都出来了，真香！哎呀，香！真是大自然的清香。它这个特点是，它有点绵柔质感，因为它阴橙蒿子才出头，再加上蒸之前只放了椒盐，没放任何东西。玉米面或白面对半，这真是大自然的味道，香。
越吃越香。但39天吃到这样的东西也不容易，虽然也备了这个葱姜蒜料汁儿，但是就这样，原生态才能吃出大自然的清香。